手是 Roots 哥哥。Roots 哥哥。然后 Roots 哥哥呢，要跟我们讲一个笑话。哦，就是我这首歌有想一个笑话，可是我觉得很烂，可是我还是想要分享一下。就是有一天呢，女儿跟她爸爸反映说：“爸爸，为什么我的房间这么多蚊子跟虫虫？”她爸爸就说：“没关系，你就先去上课啊，等一下回家后我就帮你处理好。”然后呢，爸爸就去她的房间喷了很多的杀虫剂，然后女儿下课回来就看到。爸爸，为什么我的房间这么多死掉的虫虫？你知道为什么吗？留给不是我留给你的虫位。好烂啊！虫位。Surprise！这个笑话听起来够美。你不能说英文，你不能说英文。你转快，没有转这边。Thank you.